文哲说呢，他要让台北市的长者呢当这个现代化的领头羊跟先锋，那你不是早就应该要准备好，他们才有办法去当领头羊吗？然后呢，他似乎也知道说自己可能呢，看起来不太妙了，是不是真的？他心里其实很心虚，是没有准备好的，所以他先打预防针说，都是这个指挥中心在搞这个疫苗的内线交易，不然的话，为什么高雄他们都知道了，我台北市都不知道提前施打，也不知道这个数量，而且呢还暗酸高雄，干嘛这个打个疫苗搞得像嘉年华一样哦？你怎么看这样的一个状况哦？而且真的是指挥中心拿疫苗来做政治操作吗？还是其实政治操作的是柯文哲啊？我想柯文哲的确是一个极为自负的人，他不太愿意承认说他的方法是没效的，是比较差的，是比较不好的，所以他一直想要想方设法在证明说我才是真正的创新者，我才是真正跑第一跑最快的那个人。所以你看他对于这个他的所谓数位化上网预约的这种坚持的程度，就像他其他的县市菜市场全部都已经分流了，但是我坚持，你去给我看监视器，你看那个监视器有人少的时候，你再去买菜。结果证明了，果然数位化是没有用的，它没有办法有效的管控那个人流。好，那所以现在台北市的状况，其实刚东豪讲了很多，的确今天一整天都听到台北市各地出现的乱象，真的预约了早上的时间，然后到了现场之后说没有，你下午的，下午再来，然后搞了半天说啊不对不对，你是上午的，所以就来来回回搞得大家乱七八糟吼。那怎么会这样？这个是台北市议员提供的照片，就是你看他的这是在松烟哦，他的确是出现了一个群聚的状况，然后呢人就老人家在动。哎呦，老人家跟陪伴者在动，然后医护是就是在那个问诊区啦、注射区啦这些地方的，也就是说，他的确使得长辈85岁以上的长辈，对，处在一个很不方便的状态底下。除了前面的排队啊、晒太阳，然后进去了之后仍然处在一个群聚的场合，而且不只是爬楼梯的问题，你知道，在我们大文山地区哦，它是在万方高中，对，万方高中在山上，所以你要爬好汉坡，还要爬好汉坡。然后呢，如果有长者是坐轮椅的，因为80几岁嘛，很多90岁的很多要坐轮椅，所以你推轮椅的那个人就要推着轮椅去爬好汉坡，太扯了！你以为这些长者有练草上飞是不是啊？所以爬完了之后，大家就啊，天哪，我终于到了，太夸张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会觉得啦，就是如果你是当医生，你就应该要有视病如亲嘛。嗯哼。那如果你当首长，你就应该要爱民如子嘛。嗯哼。千穿万穿就是同理心的问题。对，你有没有站在台北市民的角度来设想这一次我打疫苗的方便的程度？所以我身为一个高雄人，很多人都拿高雄来跟台北比，高雄这一次的确是做得好。他为什么做得好？是因为他贴心，他让老人家不必动，他让老人家能够在一个最迅速的状态底下接到我时间、地点、接送等等的最清楚完整的资讯。好，那高雄可以做到这种程度，台北我是觉得，如果人家做得到，你没有办法做到，你就默默的学就好，倒也不需要去攻击别人、去酸别人。所以你看柯文哲的这个谈话，一开始说这就是政治内线交易，这非常容易破解，因为没有一个县市说这个是政治内线交易，每一个县市不管是蓝的、绿的，或者是其他的，都说我们6月9号就接到通知了，我们知道6月11号就要发疫苗了，所以我们都提前作业了，包括了台中也是这个样子嘛。那所以当柯文哲在用这些政治的语言攻击 CDC 也好，攻击其他的县市也好的时候，其实可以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说他会用政治攻击来转移他施政无能的事实了。所以我们都提前作业了，包括了台中也是这个样子嘛。那所以当柯文哲在用这些政治的语言攻击 CDC 也好，攻击其他的县市也好的时候，其实可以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说他会用政治攻击来转移他施政无能的事实。高雄的状况
他用了这个他仿造了日本的那个与美町的方式，一互动，老人家不动，而且他一开始的时候知道在这种紧急的状态，很多人的生计可能有问题，所以他尽可能的一次多救几个产业，之前找了计程车去配送蔬菜啦、水果啦，让计程车也可以纳入这个有收入的状态。这一次接送老人家去打疫苗，也是用了这个计程车，就让大家都有钱赚，一次救了这个计程车的产业。然后今天在这个打疫苗的现场，还有人拉小提琴，有音乐，为什么？是因为艺文界也很惨呐，艺文界也说啊，对啊，那你要85岁以上长辈当数位急先锋，要求他们呢都要懂得拿起手机输入网址，然后上网预约自己的号码。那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讲挑战大不大？大，超级大哎！85岁以上，不要说85岁以上，75岁以上，我觉得他都会存在这个难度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也是我觉得匪夷所思的地方。就同一个台北市哦，你可以看到第一点告诉大家的预约系统的排序。竟然会跟你现场施打的排序不一样，哎，我拿到号码是50几号，到现场去，我的号码还要重新来过。然后这个状况你不觉得会造成争议吗？当然会嘛，当然会啊。而且更妙的是什么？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市议员游淑慧他自己写的内容，多处施打点根本不管预约系统，现场再抢一次，先抢先赢，太离谱了。然后所以你看，这表示他告诉你一件事情。施打点没有统一游戏规则，有的按照顺序来，有的呢是你预约跟你现场排的又不一样，所以你会发现长辈来打个疫苗好像来破关一样，哎，大家要重重重围把它杀出来，看谁先抢到先排队。哎，这太奇怪了，你用网络预约通常照理说是不会打到的呀。对啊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说你连这个现场的点都没有统一的话，对长辈来说当然是一个困扰嘛，就长辈连看那张说明都很辛苦了，你到现场去他又发现跟你讲的好像不一样，那我再请问你，长辈困扰，他的儿女也困扰的时候，大家刚好傻在现场，这不是更尴尬吗？然后第二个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是安排的场所，你也没有想过。大家都知道，85岁以上的长辈一定有很多是行动不方便的嘛，所以你才会发现说，怎么会有的要安排爬到3楼的，有的要安排去走好汉坡的？这不就回到我们刚刚讲的，你是要让长辈锻炼体能吗？然后第三个。台北市政府为什么没有先讲到？我也是觉得怪怪的。85岁以上长辈很多是需要家人陪的，所以今天现场看到的是很多，这个你有看到看护陪着去的，然后子女陪着去的，甚至3、4个一起去的。在这个情况之下，几乎都是叫大型群聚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几乎都在同一时间一起到。为什么同一时间一起到？因为你没有一个小时一个小时一个小时的分流嘛，9点到10点一班，10点到11点一班，11点到12点一班，他们做不到。他的做法是9到12点，然后这个时间尴尬在哪里？尴尬在有的医院很好心帮忙分流9点到10点，但不是每家都做得到嘛，所以有很多人没接到通知的，他一定是怎么办？用我们人性最基本的想法。越早出发就有机会打得到，所以有3个小时，我怎么知道这里面哪几分钟会没有人啊？是，所以呢，这就是为什么你可以看得到，像这一张啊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我一个住在台北市中正区的朋友，他所接到的单子，他接到这单子里面，各位有看到上面怎么写吗？这个所递送的单子里面，他只有告诉你，从水源里一路算到哪里呢？算到营埔里，你们就是在6月16号的下午到。联合医院和平妇幼院区去，那我请问你，这么多里的里民，85岁以上你就自己去那边，你只看到下午2个字，你如果没有看到其他通知的，我请问你，你怎么排队？你一定是抢最早的时间去嘛？然后你再看其他的里，就是6月16上午、下午，6月17的上午，就3个时段。所以你让长辈看到的结果是，他就抢最早时间去排队啊。对。然后所以呢，你就会发现为什么大家挤在一起。因为他们根本搞不清楚状况，而今天让大家觉得最夸张的是什么？是竟然有人哦被通知是下午去，结果呢，哎呦临时被通知是上午去，上下午之间在那边搞不清楚。对，然后还好他有女儿陪在旁边呢，帮他解决困扰，不然你说他怎么办？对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大家就会问一件事情嘛，各县市几乎都是照册，然后按照名单的方式去分配去解决，而这个呢？台湾选举已经不知道选了 N 次了，造册应该不是最难的事情哦。所以在这里面，你反而发现，哎，台北市竟然做不到，不但做不到，大家才发现说，台北市市长这时候有几个现象让大家想不到，哎，为什么造册
跟大家讲说这个好像有难度，不但有难度，你看之前一到三类的施打的名册里面，编到名册去的有人没打到，而且不但没打到，之前的状况是有40000多个没打到，没编到名册去的他打得到疫苗，这很奇怪吧？然后呢，你也看到台北市市长柯文哲在这一次的主张的时候呢，让大家觉得你是不是为了要跟中央一别苗头，所以提的东西都不一样啊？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在台北市这两天的记者会里面，有一段柯文哲市长说，现在要针对确诊者做同心圆扫描，然后呢消灭感染热区。哇，大家想说同心圆扫描又是确诊者，感觉好有学问啊。对，所以你看有网友就枯手做这张图，上面阿北说确诊者要做同心圆扫描，听起来好酷哦。对，然后中间这个人说，那不就是疫调框列吗？这件事不是已经谈了一年多了吗？所以人家就说你这几天谈的东西跟别人做的作业都一样嘛。那既然做的作业是一样的话，那你参考其他县市照册不就好了吗？那要比人口数，各位去想一件事，新北市的人口数没有比台北市多吗？如果新北市能做得到，为什么台北市会做不到呢？